这下错一半了。没事，他们拿的纸条应该能带上。你枪击来的智商，你这话说的。我重新重启一下游戏吧。好的。真的号，你要发酵吗？什么东西？你要发酵吗？不发。你想发吗？你想发可以发。因为你们三个好像都不会发酵。那个山屋怎么称呼你啊？你叫什么？陈柏林。其实叫我山屋就行，大家一般就是平时都叫我山屋。但是你用笔格，你应该是喜欢发酵的人是吗？我用笔格怎么？我说你是不是你喜欢发酵吗？没晕吗？我。发酵会玩的比较舒服吧，因为后期你可以那个就是信仰买兵力嘛，买陆地兵嘛。好的。你要是发酵，我就不太想发了。我也可以不发的。哎，我还是找不到，很乖。我的额外内容模组的话，我的奇怪的模组都关掉了呀。我要不去百度一下如何查找房间？应该是有一个加入房间的那个房间密码的呀，我这里就有一个房间密码呀。但是你是什么 iPad 呀？就是我随便建一个房间的话，但它这个应该是一样的呀，因为它就是文明六，它是有自己的服务器，不是 Steam 和 iPad 的服务器啊。你不用说这些，我听不懂，你就告诉我怎么找就行。可以搜索创建人信息的呀。我要怎么搜索创建人信息？哦，玩家。我好像额外内容，我没有找到有搜索的地方。哎，我进错了。你们直播间的谁知道如何就是文明六可以查找互联网房间？张姐，你那里有那个就是你在那个就是联网游戏创建的那个地方，就是房间列表那个地方右上角有一个加入密码吗？使用加入密码，难道没有吗？哦，创建的时候是吧？对，我看一下啊。没有哎。啊？等一下，我截个屏。为什么会没有呢？哎，那个雪夜柔情是张继达是吗？不是，不是张继达，他是不知道随便进来的，上次也他还是。啊，这是我的一个好友。那我出去我试一下，我退出去啊，我试一下使用创建密码。腾讯会议，聊天，图片。等等，怎么就开始了？没有开始啊，我退出去了呀。就我发的这个图右上角有一个使用加密码，一般来讲的话你有一个加密码，我右上角输入就可以进入了。
就我发的那个图的话，就是它右上角有一个。没有耶，没有可以什么使用加入密码创建。啊？为什么呢？好怪，奇怪的事情发生了。我给你张姐创建来一个好友加好友的好友代码。他加不了好友，就这个问题。他说他是张吉达那个号。哦，原来他加我好友。对，你发给我。嗯。这是那用这个号加我。这个江宝玉的。好。您看我发的图里面哪个选项使用什么什么代码创建？没有，就是是服务器那个什么时候就是就是你这个点确认是就会进到那个大厅里面去，就准备的房间没有什么机会让我点什么。对，就是在大厅的时候，就是在大厅的时候，你的右上角有没有那个就是我发的那个，就是我发的那个大厅的那张图？我没有大厅呀，我点完就是进到房间来。就是你点返回是，我点返回，你点返回没了。就是你点返回的话，是回到游戏主页呢，还是回到什么地方？回到这个房间这里，我试一下，稍等。张姐通过一下好友邀请就可以了。谁是他呀？他叫什么？那个法治社会。法治社会，我看到了。法治社会，好恐怖的名字。是他朋友的名字，有一点抽象。我点勾了呀，为什么？就是我的意思是，你们可以使用加入密码吗？如果你们可以使用加入密码的话。我创建的房间它是有加入密码的，很怪。他的智能测了。那也可以啊，你试试看，我试试看好了呀。创建一个，我们试试看。我那我先随便，我不调设置了，我随便建一个默认的。好的。看看你们能不能找得到，然后我有一个加入密码，我直接发过来。哦，我不行，我只要选那个准备房间，就我只要点返回，就是退出游戏。然后我这里联网，我这里也没有可以使用加入密码，找不到，看不到。我这里你看我的界面，我就没有可以使用加入密码这个选项。直接有啊，那个进去主菜单选那个多人模式，互联网括号跨平台 PC 游戏那一栏，进去之后又一个使用加入密码。哦，是我没有选跨平台，是我傻。对，一定要跨平台，因为它是 iPad。原来是这样啊。哦，有使用加入密码了 ，OK， 那我见。啊。就说原来如此，还是你们比较聪明。韩国大陆标准现在穿戴了，现在穿戴过了，直接都使用加入密码，发一下加入密码。好的。这哪里设置加入密码呀？我设置里还是没有呀。不用设置，你进入房间之后，建立成功房间之后，左下角游戏概况直接可以看到的。哦，有的，我发到。对。我靠，点加入密码即可复制，点击即可复制，也没有复制。哦，复制了，好，我发到腾讯会议了。我们没有新手，我们都是，啊，我们有一个新手，那谁是新手？我算是新手。你不是能过神吗？很勉强，那把运气很好，而且还是彼得过的神，含金量实在很低，我只能说。确实，彼得有手就行。确实。
哦，看到山屋了。对对对。好，那我要回到故乡了。啊，我要回到故乡了。啊，这Sakura Sakura。 哦，怎么这么卡？是我刚才创建的时候像老樱花开了。啊，这个是我打游戏。是的，今天是游戏之夜。哎呀，我这么早的去。哎，没事，你别把电影线拿了，拔了就你。我可以这样。你要参考我以前给的钱，在开那个赌场。这个好像有点太强了，要不钢铁侠很没劲。等一下，钢铁侠的电脑要切换一下图形。卡成 PPT 了。或者，要不你们谁给我一个耳机？天亮前能结束吗？能，no， 我们上次我跟上条上次三个小时就差不多嘞。我们要组队吗？不要组队，谁要给你们组队？我靠，是混战吗？对啊，你以为是四个人组队哦？谁给你们组队啊？啊，这个，那我严霸是严霜是谁啊？想想，完了完了，这彼得给我搬了之后，感觉自己不组队的话，哎，对了，严霜是谁啊？我怎么这么眼熟呀？秦始皇不行的。哎，严霜是今天另外一个加我好友的。嗯，多来了。哦，严霜就是今天报名的。啊，对，就是我，哎。那还有张继达，张继达是新来的。那个严霜是谁？啊，就是也是今天约好了一起来的，是麦德川那个，麦德川不来。那加我跟你说，那一个人不也？因为你一个人不必练图片，你另外一边还有室友。对呀。室友他自己也练人。哦，也是。那还是玻璃瓦尔吧。你们这个永乐黄金玻璃瓦尔都不也没有呀，都不知道干嘛的。荣耀之战游戏进入新时代，获得一名总指挥。那我们现在这个 DLC， 我们这个版本没有总指挥啊，总指挥是什么？啊，应该会有的吧？总指挥是什么？就是总督吗？就是不是总指挥是特殊单位，就是可以加攻击力和移动力的。我现在好像不能加移动力了。哦，好吧，就只有玻璃瓦尔才有的是吧？对对对。好赖皮啊，感觉。你们这些你们这些 DLC 花钱买的，他就会给你们搞得很强。没有，我打折，那个 iPad 打折买的，很便宜，90块钱全 DLC， 全机票全 DLC。特殊的大将军，好的，算你们赖皮。这个玻璃瓦尔确实挺赖皮的，大哥。那你要赖皮，我就要用彼得了。不，这个永乐皇帝也很赖皮，他几乎铁能抢到那个宗教移民，他100%抢到宗教移民，很凶狠。你们都好，你们都好。我靠，埃及都好狠。你们要 是对你们要这么赖皮，我要用彼得了。他们说永乐 T 零的，我不用彼得，无法与你们抗衡。我靠，汉谟拉比更是外星人。巴比伦哥是外星人。巴比伦哥是外星人中的外星人。他们说弹幕是要半巴比伦，那就不能用，你不要用这种破坏平衡的。他们说都上狠活了，不行，那就不能用这个。你要用这个，那我就你要用这个，我就要用那个彼得了，不要不许用汉谟拉比。有这么强吗？
这游戏有平衡性吗？没有，就是怎么又有人进来了？可以搞个这么多人这种吗？直接变成全是麦跑，这么多人不会卡爆吗？不知道，我只能说巴比伦中世纪就可以有飞机了。他改善德了，看他是科技流的。我是文化流，我现在看起来各位都是文盲，所以我倒不怎么担心。我纯纯的文盲。玩埃及的是谁啊？我想和埃及玩家签订战前协议。再开一个。对，张基达在连接了。他们那个几个冲突在那些，就我调教的，所以说他们做饭很好吃。这么多人连接哦。八个人可以吗？不行吧。可以吧？有设置那个回合倒计时吗？没有耶。最好设置一下。怎么设置？在哪里？在哪里设置回合倒计时？无时间限制。无回合时间限制，动态。动态还是标准？标准。多少秒？我记得我以为也来听。多少秒？对，你们一般是多少秒？谁告诉我一下，一般多少秒？十秒？九十秒吗？还是120秒？他说我不加，然后说啊，九十秒不是十秒可以吗？哎，怎么人满了？他们说180秒，一百八十秒人满了，他张继台都进不去了。稍等啊，我回来。我踢一个出去。对啊，这个不知道是谁。就是你可以那个筛选人。好，进吉达。这有密码。我设了180秒了。那个就是 AI 孙燕姿，那个孙燕姿唱周杰伦的歌，我把那个部署一下，试试。啊，连接至房间网络已断开，上线。孙燕姿开吗？那次唱周杰伦的歌，你要部署那个 AI 吗？对，我部署一下那个 AI。什么叫部署呀？今天就部署掉了，没有看你的发视频，那个能发我敲烂墙是吧？吉达进来了吗？不是在连接吗？正在连接，他一直正在连接。吓死我！我以为是污渍，吓死！是有空位的，他不出来。那再见。没有空位。你不上班，我哪是？明天，哎，明天你怎么过来？坐地铁。我的意思是你直接去银行，还是我们先去？顺路吗？就地铁站。顺路呀，肯定顺路呀。去余杭是5号，先坐到底。那我坐到这里，我看我要不要补。可以上大门。你不要，你肯定是走。地铁站碰到壁。对啊，就要上车了。对，这到底谁的眼睛？现在都说9点了。对，主是陶宇。他为什么连不上呀？他是那个电脑不行还是什么？等等。我不知道，我的配色冲突。我是金闪。这么没个金的。你要不让他，你让他自己先开一局玩一会儿。搞一下子。那我怕连不上。哦，那他东西压着吗？等一下，在最后试一下。什么是对称规则？对称规则什么意思？这没有原因吗？那你继续尝试。那我们可以先开。
给他选一个什么什么什么电脑，张姐给他选一个电脑，安排一个角色，他后面可以加进。哦，先有机关主。可以的吗？他选择一个难度，哦，不要神，太作弊了。给他选个不朽吧。给他选一个什么？对。然后给他选一个厉害的。对，他就当那种超强人机。哦，超强人机。选一个。靠你直接就降临。大厅里进去。你看看张姐的那个。给他选一个有钱人吧，富哥们儿。非常符合他厂二代的身份。来了，他又来了。可以吧？张姐，你通过他的好友了吗？我看一下啊。对，他从好友进可能比较好。符合厂二代的身份。对，你选个副哥们儿，就那个曼莎穆萨。我通过了，能让他看一下。哦、他好友里面就能找到我这个房间。那么好的功能刚刚普及。因为本质上都是剩下几分钟了，刚才好歹是正在的。你的电脑发生了一些不为人知的事情。就是他这个账号被删了，你没有这种可能。没有。对，张姐这个 WiFi 可能太烂了。你还没进来吗？没事，让他慢慢试吧，我们可以先开。好吧，那我先开喽。我给他选个副哥们儿。哪一个？就曼莎穆赛啊。哦，副哥们儿怎么好像没了？我刚才关掉了，我重新开。重新开一下。好，那我们开了哦，就绪。算了，就这样。要铺电子厂吗？我一般就五六个厂，我不会爆铺，我就是精铺路线。这下狠狠的资本家了。哪里？如果出了佩特拉，就是亩产一万八呀。对。从水下的一个生命的萌芽开始，到时期的巨星，我想 remake。为什么？我的地不好。啊？你已经进去了吗？对啊。啊？对啊。结束了。等一下，我稍微调一下我的快捷键。啊，这个我还没进去呢，可能我笔记本这个加载比较慢。我这个地太烂了，没有产能，一片一望无际的大平原。会。你这不要 remake 吗？这太平了。我还抱太星宇呢。我都可以。啊，你打不动。所以是在等待山屋，你还没进来。我还在水下第一个生命的萌芽，到浩瀚星宇。你是不是电脑太弱？然后繁荣的新时代没有，我笔记本加载可能是比较慢，而且我这个就是今天第一次启动这个游戏，然后它那个就是加载会更慢。想要 remake 就尽快，开几回合就会越觉得浪费。那要说不定你们更烂。我进步了。说不定你们更烂。不打电动。啊。不打电动，不太对的。今天只有。哦，然后要干嘛？张姐，你给他的那个是谁？嗯，穆曼莎穆萨。是。哥们儿。嗯？不是不是，你进错了。哎，你进对了吗？怎么都是乱码？你好像进错了，游戏密码都不对。哪里？对，你点这个。
你先从这个房间退出。他妈的，我可以进别人的房间。这里锤工业区是不是？直接跟张姐的网太烂。哎呦，又好像是，哦，行了，哎，不行，错误，加入密码不对，哦，我加入密码，哎，我已经可以了，你们都结束了是吗？等待山屋，而现在前期就一个锤子，你们还这么慢？不是，我开局奇观拍脸了。这个激动一下，我这边显示的是等待严霜啊。哎，我这个地形好吗？让直播间侦查一下张姐的地形。我有人说我地形好，真的吗？在我看来太平了。我也直播间侦查一下。侦查一下。欧吃毛是什么意思？我这个你是说我这个好吗？我这哪里好？我都没有自然奇观。那我怎么连上了？先到先得。我这奇观也就是一个精致拱门而已。然后这个没有任何海洋资源，所以导致我都不愿意坐海边儿。啊，到底是搬了？几点搬走？这个地方这里搬走。这三分钟的倒计时基本上没有区别。我他妈原来八千分。这里的网是电信。电网和电脑，我掉了8000了。你在秘密，你在原来八千。真好在我是在世界的边陲。我觉得有。小姐，速度是那个吗？速度是那个连击吗？对啊，连击啊。你看科技，你看着是连击啊。哦，我知道了，回合倒计时应该设置成10秒或者15秒，这三分钟太多了。你鼓掌就这样，你就这样来吧。对啊，谁动作那么慢啊？踢了，慢死了。Remake 什么？进来了吗？法治社会加入中。对，确定。法治社会，对，在他有个玩家叫法治社会，很怪。哦，季达进来了，好。季达，有地方建巨石阵了，倒也是，也有道理。应该没有人跟我抢巨石阵吧？但是我是日本，我为什么要建巨石阵啊？我为什么不敲个圣地啊？我日本，我不会敲巨石阵的。正在加入，估计是在等。对，正在。哇，副歌。啊，严霜连接已断开。这就掉了吗？准备就在三四分钟。你他妈十几秒完就操作了，现在没操作了。哦，完蛋了，那个倒计时设置了3分钟。你操作来不及，你有时候操作他妈1分2分钟不够。可是有人掉了，怎么搞？让他重新连就好了，你正常走回合。啊，有点反正打就是。他会由他设置的那个难度的电脑来接手他，所以说我掉一下再进来，神级电脑就会帮我变很多兵出来，做耍赖的时候就这么玩。你掉了呀，严霜，图画匠，这里显示你断开，你看我直播那个显示左上角。不管，反正我下去玩。下去。你要不会你就下玩，无所谓的。下玩。但是他好不习惯。就是，你赶快下一回合，都在等。哇，他这个就对了。你看上面那一排，上面这排吐出来的就是正在操作，那个很帅。所有人都在等。在哪？接下来，需要单位需要命令。
星星师承张姐的时代界歌声是吧？快一点！听张姐唱歌，舞蹈有点大了。嗯。睡觉是吧？对，睡觉前听。这么能唱花园，这么能唱。这俩为什么还没结束？上完这猛药。哎，时间就是直接跳过这个部分。记住。好，你们呢？你现在操作了。哇，你的单位怎么这么多？不愧是不朽，怎么这么多东西？怎么这么多东西？哇，我的妈耶！电脑会送移民的。我羡慕了。你要搏杀他们。没事，他有。电脑会送移民的。开局。还有免费送的移民。对啊，还有免费送的。太赖皮了，我都想掉下线了。密密麻麻的单位。他不会玩，没事。然后他们会在右键右键在你要去的地方，对。对。舌头还没好。是，太狠，敲他，让他下一步。其实，当你上马的时候，到了，变不错。而且电脑还送那个科研和文化的百分比加成，虚空科文。我也想重进一下。先走两回合。有个不知名的玩家怎么这么慢呀？现在还是我的广东的，不是你的。马卡马卡马迪马卡穆迪。这个人也不在我们那个腾讯，我应该不能催他。你的键盘怎么没人用？没有。好，弟弟。因为情。对，你要确认。没有。经典掉线。对，你没有确认吗？你选完了要确认吗？应该是网太差掉线了，这个玩家。好。哎，我为什么也不能动了？好了，你自己。不，张姐，你要点再点一下右下角那个，你要再点一下右下角那个，你要过回合，你没过回合。你要返回。点了，有人掉线了。就是它自动给你，就是又没有再过回合了，你现在要再点一下。好，快那个张继达，快！张姐可以重开一把，把那个倒计时设置一下吧，要不然总有人那个超时的。三分钟太多。重开了，虽然我这个开局我觉得还不错。我的开局也挺好的，金是拱门拍脸。嗯，因为重开了，设置一些倒计时嘛。对，倒计时要不就设置10秒好了。十秒，他们说不行，操作不过来了。那就好，十秒真不行，太短了。而且你后期你单位多，怎么可能十秒啊？那倒也是。那就20秒，90秒，那些说90秒，90秒，那一分半，到后期一分半才过一回，太痛苦。60秒吧，那就，60秒。而且我现在这次不拉那个。主要是你要考虑到我们有新手，他每一个回合都会有60秒。快进，我发密码是吧？好啊，直接进。对，你们不是我好友吗？没直接进啊，我把密码发在会议室里了，那你可以直接进。这种把图案你换在那边吗？课场作战，进去之后选英雄。这也能课场作战？有什么东西没看？今天好像就是无土狗，然后岂能把？哎，云能不能把电脑？只有连着电脑，不过这个怎么样？哇，我只能说，哎，我们的网费是多少钱？我们1200一年。哦，你用那个麦当的网，定进一下。哦，那自己的难度都选国王啊，不要选到什么神之类的。好。因为他说模组缺失，必须的附加内容未购买。你用那个码进一下，
什么模组缺失，我又没展开模组。又卡了。那个涂花匠呢？二。杠。欧大写。可以。但是我要组了，就你可以来抽啊，周志杰有确实，哎，可以抽这个，快快快，选择你的英雄，哎，狗头军师，你快给他组好，你在干什么？你把他给翻过，我们的游戏进度全靠你培养了，我确实，你快快快，不要他妈的。啊、你的复杂是操作的，我他妈其实也快了，哎，因为我也忘了，口头语音快上手。你听到没有？就选择老宝，可以，不是助手，不画了，可以。你不想吃拉好的药吗？我估计我跟你说，我跟小叶就看好了，这就是我的合作就好了。八十。哎，难过，我上马的精致拱门没了。你刚才什么奇观？精致拱门啊，我有一个鹿刷在精致拱门旁边，两粮两力两信仰一金币，开局拍脸。精致拱门是什么？就是它周围一圈加信仰的，加信仰加金币的。效果好像是没记错。我们在等待等待严霜，他还没有进来。要不我们还是我给他随便开一个什么？我问他要用什么，他上把用的什么？金闪闪和甘地的王好像很差。先开留个位，那我不要帮他选个文明吗？还是就直接？还是要选的，要不然的话就是随机。给他一个国王先开就好了。他要什么文明？我问他呀，用什么？他说他要随机。这随机我要怎么设置啊？我反正我们不开加的，不开会员都有十七到下两个。那这样他怎么知道他是哪个呀？就国王是他是吗？哦，他进来的时候是可以选的，是可以选电脑当中的任意一个的。哦，那就让他选国王那个吧。那我开了哦。选让他选甘地就好了。已经有个甘地了。啊，甘地不是玩家吗？哦，是吧？就是会，那你帮他选一个吧。你选一个，要不然不然不知道国王是哪一个。对。对，他说他本来要随机，那我随便给他选一个了，我给他选一个六日夫人。六日夫人，玛雅也不弱，玛雅也不弱吧？但是也挺强的，我之前有段时间会用。好吧，那我选个玛雅。完全没用过这个文明。啊，我不拥有，我还不能帮他选。蛮强的。靠，那我给他选个善德吧。完了，我感觉我的电脑又要小卡一手了。不是，网完全不卡，网非常好，但是电脑没有办法。拿个笔记本，今天拿去清。不是继续干的奇迹，受反到人类第一次治愈系统的易经笔记本。现在开启你最伟大的探索吧，从早期文明的摇篮到浩瀚星宇。西蒙胡里马，你本可以同僚们一起随波逐流。
你还没进来是吧？是的，我这个笔记本有点卡，我现在进来了。我靠，这单位就行。让我进直播间侦查一下。我感觉还不错。做的话，我这个地方可以建个运河，很爽呀。建个运河吗？哦，你走到这里之后，他就会开会，你看一下，就是。你可以先烧个慢慢等。勇士能开采资源吗？不能，不能。明显比较大。锤子可以，只有锤可以，建造。战斗者也不行。快迪，你慢慢教他，你先点了点了下一回合再教他。前两回合有什么可操作的？是不是你快帮他下一回？现在就是他的。六七个人等。对、哦，大概操作。你下回合有什么能教呀？哎，为什么没有倒计时？也是倒计时呢？啊，全部操作完。等待延长。第一回合有什么可操作那么久的？建成咯，打开。哎呀，体谅一下小白啊！体谅一下小白。他刚才惨了一下，延长。为什么请烧货要这么久呀？又上去。说点小小的问题，我们是重开了吗？还是怎么了？因为有人在加载，所以那个请烧货就会久一点。就是如果说那个联机的人的设备高低参差不齐，或者说他的那个网络状况不齐的话，他就会这样。难道我的意思是说还没连上吗？我的意思是说我操作完第一回合，我直接弹回到加载页面了。对对对，会这样的，就是会隔一两个回合就加载一次，隔一两回合加载，就他用这个加载空档来同步一下数据。哦，好的好的好的。我老上雄鹰在模式中嘛。这个游戏一直以来都有这个问题，好多年了都还是这样。哦，还是联机玩的少了。那你现在畜牧业，我刚才帮你弄畜牧业。花时间思考拍城，我这个拍城往哪儿拍？肯定是往这边拍呀、啊，这边一看就是新大陆呀。盐商可能是在进。我要往下面去，然后到时候造个新都公司，美滋滋爆起飞。反正是，等会你过去。兄弟，你现在不是现在等谁啊？主要是严霜，你还有够难的。我现在是还没到回合开始。你看你领土上，现在这个都不是你。张姐，你的哲学游戏做的怎么样了？没有时间呀，下周还要去考驾照，还是。行行行。不是，这怎么办？卡住了、哎。真难，是盐霜没有推进进度，他一直在操作。没有哎，我这边显示请稍后。先可以加，对，我是显示请稍后，但是上面那个游戏的那个头像列表里面，盐霜是正在操作的那一个。干地五特。好吧。这样。哎，怎么会这样呢？可能是他在加载或者什么。不会卡住了吧？真糟糕！作为房主，好像是可以把人踢出去的。怎么踢啊？你可以看到他的那个，就是他的左边不是有个玩家列表吗？然后你好像可以看到他的那个延迟，然后反正你每点一个，比如采矿那什么，后面跟着科技上可以。啊，我好像没有这个说，你比较有意思。733毫秒延迟，拉满。你现在去。然后我把他踢了。对，去弄点。我跟他说过了，我下次带他玩，那太卡了。练。但我把移除之后，现在还是请稍后呀。在下一次在干嘛？还得再重开吗？那请稍后啊。我这里显示有一个玩家数据不同步，所以我们正在重新载入，还是什么意思？啊，重新来了。对 ，Magnation 正在重新来。对 ，Magnation。谁有问题就把谁踢掉，是这样子吧？啊，就是边麦斯川有问题了。对，他正在重新同步。张正武啊，已断开游戏连接。我退了呀。
好烦。哦，这样吧，那我们再退吗？那只能重开呀，他不然他卡着不动呀，怎么办？哦，标准多人文明剧情，就是把他踢掉就好了。确实，不能踢掉。那他只能说文明六是这样的。文明六是这样的，太有趣了。他都二零都2300年了，为什么还要这种好玩啊？从水下第一颗生命的萌芽开始，到水下第不知道多少颗，可以听一个晚上。跳水，狠狠的跳水。我搞了以前怎么完全玩清什么？那个上一把怎么没有那个倒计时？快进快进！好，不到我熟悉的单位。我说实话，整个不行的，你说话怎么说？好快进！啊，这个，好，来了，新的房间号。哎，你看我这个吧，就是谁卡住不同步我就踢谁，然后要重新建是吧？对对对对对，都是国王，应该是这样子是比较公平的，没有问题。国王，快，都国王吧。张继然呢？正在连接马上，已经，这都是最主要的内容了。嗯，确实，感情是宝。然后我最熟悉的是黑选，黑选连上了吗？刚才选的什么就选什么，你想罚他，你居然藏着触屏，都急麻了，急到开始触屏。我们是不是开了那个拥有这里无蛮族啊？对啊，那为什么会有人选？那个张姐，她现在显示是无回合时间限制，调一下。哦，哎，对，麦叔，你为什么选吉尔加美食啊？没有蛮族哎。不是，那个秦始皇，五秦才是更大的问题吧？哦，没有蛮族，你们两个不要选这个。啊，你不要选跟我一。麦子川，你无所谓吗？你没有蛮族，你也要选这个吗？要选跟别人一样的。他在干嘛？牛车？什么叫牛车？牛车哈？就是远古牛车一波流。你要推谁呀、啊？你不要推我、啊。知道，吓死老师了！太热了，他在水里。你们颜色重复了，快点快点！精英色皮的，他是精英玩家。好了，进了。我是。你们颜色重复了，一堆战床。我是图一乐玩家。你们颜色重复了，太害怕了，不能开，换个颜色。换颜色，大哥。你们两个换一个，快快快！谁换？换了。你等我怎么开个直播，再抽一些什么？抽象。你在帮我推张姐。对呀，我在帮你看看张姐要什么。哎，换颜色。你那个吗？哇，这样 OK， 不是我们的。多年的游戏生涯中，还没有做到这样的。哼，开始进入游戏，这个游戏已经成功了一大半。哇，三个锤！哇，这地方不得了。现在开启最伟大。天选之地吗？从早期的中华地到浩瀚星域。哦，中地论，中地论，对吧？要选最广袤的拳。
才便宜，让你成为了独行无二解放。你建筑比较慢是吧？对，我笔记本是这样的。啊，我进来了。我的网速值得信赖，但是我的笔记本就不值得信赖了。军事扩张。不会，你只要点不同的按钮，就能进入。啊，对，没错，就是这样。你点的快一点就行。然后科技树选，对，你能选哪个呢？法典，一开始狠狠的考法典。哦。哦。打烂的地啊。然后不是还有两位学长妹妹？哦，礼物结果。对，节奏很快。还可以。但是没怎么聪明，曾经因为你看这个人生产，你生产下一个建造兵需要四维。那这个房子是怎么？你先点着慢慢教，你先点下回合，你就是你先操作完再教他，你不要先教他。现在才点完，你现在可以教他呀，你不要点完不教他呀。蜀川的水平，我靠！蜀川的教学水平足够吗？我过下去拿水，不要再上。对，帮我们那个，就帮我们那个大水平上。这个，侦察兵。啊，这个不是什么？对，客厅有一瓶，这个是我。你就喝这个。对，好，帮我拿上来。你为什么要？那瓶开了，你只喝一口，怎么着？我这地好烂、哎、已经生产不了。我是遇到谁了？澳大利亚电脑，我有电脑了。报名吧。是不是想偷摸的？没有，我是想把你尽快培训出来。我在厨房听过一遍。我还是那个问题，太平了，没有产能怎么办？你看，你就可以购买土地，你可以种玉米，可以建农场，农业。啊，这些土地可以花钱扩张，但你现在有二十亩。山屋，快点！没，我看有人没确定，我再看一下我的人口分配状况。好、啊。哎呀，你放这呀，你自己试一下。你看这个是防守一起打的。嗯。嗯。嗯。选择研究，你现在可以研究，你的采矿也好，或者是畜牧业。嗯嗯，对。哦，完了，这好像是另一个问题。你现在要考虑给你秘密，他到底。我是太秘密。所以，啊，我过来。这叫太秘密。然后你，当别人太多。不干，你们一开始还是不一样。不知道，先干脆，你不要进入那个国家名单。哦，你不要轻易，十九，妈的，十三，真的很，还可以供个地面厕所位啊，很正常。先到北京见面。我好空城都没在开的。你要小心他，他肯定会开。喂。先搞这个东西。感觉研究。
荷兰是谁啊？啊，不宣有吗？荷兰好像是电脑哎。不，你看一看，看一看，看个屁啊！反正都看不懂。那我先走。在这个预定，在找。自从感觉你在工作，对。你先点下一回合，你再慢慢教他。你不要先教，让他点。你快下一回合了。都在等你。你这么麻烦。不，他一直在操作，他已经很努力了。他已经没有在思考了。他为什么那么多单位可以操作呀？不就是现在一个侦察兵一个锤子吗？对。哦，你怎么有张掖丹霞？今年新手好运。奇观吧。自然。我只要看到一个角就知道那是什么奇观了。你先操作完，再教他。对，慢慢看吧，慢慢看。你看已经有同事兵，可以听到在这里防守。他如果过来了，你要把你的兵现在要迁回来，把单位前方这个做掉。为什么每次都是我最快？我就两走两步就完事了，我不知道你们要研究什么东西，搞那么久。因为他要便利一些选项，他的大脑都在纠结。可是现在不是，先一说，先一打就不认输。啊，明晚听你来。快快，这特别是我在玩，是你在玩，是你在玩呀、啊。不然呢？你一边，你浩南，你可以玩，你教他呀，你先教学一局。他我就是在这儿。但是浩南也并不快。浩南也很慢是吗？我、哦、天哪！哇，已经很快了，你们好快啊！山屋在干什么？我单位我那个什么确实操作比较多。真正的联机玩家敢于拼手速，而且单位是那个城市建造是可以给那个预设给队列，善用队列。我发现谁了？法治社会，能宣个友不？他可能没有空跟你学游，我是操作两个单位就很忙了。不是，反正会社会那个上边有个电脑荷兰，很哈人，他三个棒子在朝你去了，跟我宣个友吧。还有人煽风点火。啊，我会导致你灭口。先看看法治社会。先打再说。完蛋了，操作不完。那你们看看中继论的下场。伊森坐哪里？伊森，你们要坐哪里？哦，遇到彼得了。好，打赢了，哇，哎。怎么就已经开始赢了？
数分，一周不是，直接搞反系统。不能开一个电脑，让电脑操作，然后我在旁边。坐这里，伊森要坐这里。你们是指伊森要坐这里吗？石和山中间。这里。这是会飞进有一点慢。这里还是这儿啊？你们想坐哪儿啊？明明在等别人，为什么老是怪我们？对，他就要嘎。嘎了是不会的，不至于。你妈的！哦，为什么让我挨着彼得呀？我操，很烦啊！我说钻石用不上，就坐这里哦，下一个坐呀。好、啊，是这样的。你往上走，下不去。上面是南方，你要不要听听你的发言？不是，你在等待张杰看。飞起来了。我旁边不是我挨着一个澳大利亚，挨着个彼得，我好烦呀，我已经没地儿了。我挨着两个电脑哎。苟住！我靠，这怎么有人？张姐，你可以给我钱。我靠，厕所作者，然后帮你建成，再给你。这啊这，可以造卫星城。我现在说我错了还来得及吗？澳大利亚已经跟我红脸了，你在谴责我了，这个逼！啊，这样忽必烈大帝，我现在说我错了还来得及吗？啊，我们已经把他干死了！什么东西？澳大利亚好像已经想来干我了，我感觉。这么不文明吗？是的。不吵了。啊，不要吧。能不能好好玩啊？强弱了吧。哦。现在开始操作多少了？北方资源好吗？完蛋！我靠，澳大利亚已经兵骑我脸上了，真的想来干我的感觉。他们什么？嗯，我们可能有点奇葩，居然敢入侵我大中华地区。这怎么这么跑呀？派出我们的五星上将苏帅已经。这样的话，我只能狠狠的砍树了。让他见识一下炒牛肉的。好啊，你现在不要高兴了。完蛋了，你被围攻了，把西斯基拉倒。我会及时的甩手。现在那个破狗来了几个？我们要投降的。你们碰到的是谁啊？电脑吗？对，对这个是守望国围观，我是围攻的，先用吧，先用吧。
法治社会陷入了战争。我感觉赵大亮要宣我的耶，他要对我发动突袭战争了。果然，这个逼变得前卫了。哈哈哈哈怎么办？可能要重开了，因为我主场又没了。这么快吗？好的，提前先垮了。这比谁先垮了？嗯。怂一波啊！我们不宣战，走和平路线。对啊，和平跟法西斯谁不爱？偷偷的整个人民币。是的，就是这么快，这是全人类的悲哀，因为我没了就得重开。不关系，你可以把剩下的钱给我，我帮你弄一个开拓者，找一块空地再重开。我没有空地，我左边是澳大利亚，右边是俄国。我这里有，没事。这苏美尔好狠啊，太狠了，苏美尔，建一个圈一个，太狠了。忽必烈能不能讲和呀？我们共抗苏美尔。好啊，好啊。要不要抵抗这这万恶的法西斯？你们居然在内斗，让电脑得逞。我们不用美滋滋重开了，我的京都已经陷落了。现在我们只要他一个小帆船，两个锤子，一个投石兵冲过来了。集资，快集资！没用，我还没有跟到。现在你出什么兵，不能打得过他的。你看，这就是不组队友的下场。也不是，就是我挨着那个，就是两个电脑呀，很难。我北边也有一个很强的电脑，我的城邦帮我挡住了。桑给巴尔立大功。能不能不要带电脑啊？可以带很菜的电脑。京都没了，京都陷落，忽必烈重开，重开。不就算是，哎，他不搞我这局也很难，他搞我就是更没救。他们说联机不带电脑比较好，那怎么搞呀？活着，重开了呀，人类可经典重开，不是因为这局是，就是你们给我钱也不可能撑得住的，就不可能任何撑得住的。对，我觉得我是学不会的。哎，我觉得有个办法，就是我们开几个电脑是那种不是很爱搞人的和平主义，什么苏格兰之类的。啊，那建议金闪闪，其实建议吉尔加美什。但是那些不是要用的。就是你开局你碰到他的第一回合和他宣友，他就会和你宣友。但是那些麦德川要用呀。有那个直接弄一个电脑，然后跟电脑组队就行了。你可以怎么搞？就是电脑跟我们的人组队，就是比如说你挑一个电脑，我挑一个电脑跟我们组队，这样子我就可以控制电脑要不要宣战，就他的宣战权在我手里，变成这样。应该给我加一个很猛的电脑，然后我就我觉得我现在渐渐自由感不打发了。我觉得不必要，我觉得就是加几个不爱搞人的电脑就可以了。也可以，比如说那个苏格兰那个逼就不爱搞人，罗伯特一世，然后那个甘地也不喜欢搞人，对不对？和平使者。对，甘地和平使者也不搞人的，但是吉尔加美什其实也还行。有人用，我们说了半天嘛。哦，没事儿。EO 八匹。甘地也不搞人，对不对？八对 EO 六。越南我没有，所以我开不了。EO 八匹没有六。啊 ？EO 八匹为什么加入出错了？甘地也不搞人啊？
是。哦，你看一下啥去？我再加个加拿大，更不搞人了。我可能需要重启一下，我那个加入出错了。好，你重启一下，我先帮你开个那个。哦，你哥伦比亚是吧？对，哥伦比亚。开，哥伦比亚我没有，帮你开过。哎，我这样，他完全没有人会瞎搞了，对不对？这三个 B 都是和平使者。这三个币都是和平使者，你能不能把它弄进来的地方？我们就看电脑。它有观战者模式，好像没有。哎，可以 ，Steam 观战应该算了，你就参与一下吧。嗯，点吧。啊，我也是瞎点。没有，就瞎点，快点就行。快速的，按照他建议。打击密码是什么？你快去重启啊，那边去。我很快很快，马上了。我不能帮你选那个哥伦比亚，因为我没有，你这只能自己选。不是哥伦比亚，哥伦比亚尔。这个罗伯特一世、甘地，跟这个那个叫什么加拿大是不会突袭的。罗伯特一世也是不会不爱搞人，甘地也不爱搞人。甘地其实还蛮爱搞人的。差太多就他又会搞你啊，很奇怪，为什么突然进不来了？你有调什么设置吗？模组之类的？没有，都跟他一样的。等我看一下我的模组。啊？那是为什么？哦，是不是我看错那个什么了？等一下，那他就进，对我来说很陌生。哎，哎呀，是这样，我好像无法登入了。那你重启一下呀。我已经重启完毕了，应该可能不是我的问题。那我们四个都好了。麦德圈跟你一样，他也是远程的，他不在我们这，他也能连上。那我刚才都可以，很怪。出现了什么？我不知道啊，刚才上局结束之后就突然出现这个问题了，我只能说文明六好像是这样子的。那怎么办？你见我们经理的还是怎么样？不，文明六的主要游戏内容。但是我刚才我哎，你这不进来了吗？哎，啊，突然又可以了，就我只能说好吧，是这样的，没什么话好讲了。是这样。哎，书川，你要用这个吗？这个很难用的。这书川、啊，你要用张继达用这个吗？这个很难的，就前期太白板了。有区别。不是，这个前期纯白板，你这个很难搞的。你不要用这个，你换一个吧。你得搞个好能种田什么。这个前期纯白板，一直到中世纪就白的不行了都。对啊，纯白板，你换一个。对，我后来说这是一个赌博。快点！你们就用一个什么强的呀？好的呀。
八点一，驴车一波。什么什么秦始皇，什么澳大利亚，什么那种。没有秦始皇，不可能。等等，我没有结社是吧？没有结社。也没有那个什么，啊这个。我突然反应过来。结社是什么？啊？结社？那我可以申请换那个什么吗？你知道我在干嘛？我知道这个。算了算了，我还是玻璃瓦尔吧。嗯。哎，为什么我不能换了？就是这个 B 他竟然选了个这个东西，然后我就不能。我怎么把这个东西关了呀？对了，让你试试。我给他选的是什么？等一下，这是多少？对。我给他选的什么？哦，苏格兰，苏格兰在哪里？好像不行。一个是电脑，猜的没错。快手中为果蝇，这是什么？你妈怎么出现出现？垃圾，好像不行。他绑定了你的账号，别的设置不了。就这边都爆炸了，这边都进不去。我怎么找不到苏格兰呢？应该是。我看有没有，应该是没有。这电脑应该是房间卧底。为什么不支持啊？OK， 好了，开吧。啊，这一晚上就这样愉快的过去了。多人联机文明六就是这样的，愉快的时刻已经在进行了。沙河的下一个生命的萌芽开始，到石器时代的巨星兽在人类第一次吃的时候，你经历许多，现在开启你的走吧，从早期文明的摇篮到浩瀚星云。好烂啊，怎么办？我拉你们可以与同僚们一起，我们现在就是什么当天命让你成为了独一无二的解放者，艰难困苦无法阻止，靠近信念，带领你的共和国。你给藏着，好烂，我怎么办？不出来，快！哦，好累。谁来教我玩一下？先建图，妈，哇，哇，你的战太厉害，你很厉害，怎么？直接走。烂了，烂了没事，没有人搞我就行。山屋快快快，在等你。刚进来。是谁的数据不同步？我告诉我，我把它踢了。看一下谁的数据不同步。你看一下那个列表，我闪退了，刚刚好像网络波动。这是联机的主要内容之一。哦，等你进来就好，是吧？不，应该你们那边是很顺的，因为我是直接退的。你直接下一回合。
是香港。对。我把这个图区当成旅游景点。没有，你的名字还是。这边是银行，反正看看。对。这我不习惯。你连上了吗？我正在连。是吧？开始还很简单，然后跑来跑去。对。现在悟空的快，张继达现在都比你快了，你在操作什么？哦。那这个回合没什么可操作的，又没有拍什么分层之类的。不，他基础操作的不会，那稍微那个。显示奥斯卡已连接。好，我重新连进去了。就是跑来跑去的，想要干嘛呢？选择自制。你觉得影响？鲸鱼有什么用吗？鲸鱼是不是是一个很平凡的奢侈品？对，我知道，说它是不是很平凡的奢侈品，没什么特别的。没那么平凡吧，其实。鲸鱼的公司好像是加那个加科技。我们开公司了吗？应该没有公司吧？没有。因为这里能建工厂，它是建造的。锤子的意思就是工人建造的，这个棒子的意思就是事情。哦。别干！我随便就什么都没有，我要吐了。长知识，倒也没这么直接。哎，那这个。我是什么都没有，我要吐了。我的自然习惯里面，我发酵都发不了。那你们血量对，那你输了，赶紧装。装不明大乡人，你不去死？为什么攻击力这么高？对啊，这是拍高尔夫的很美滋滋，这里两个玉米夹在这里。但是我现在还有一波兵，这波兵过来了，对吧？但是我觉得这种就是说树多的，嗯。对我来说就还好。哦，明白。下一回合赶紧装。麻烦麻烦，知道个我。谢谢领导的支持。对。嗯，我过不去。他走不了那么远。对。就是树多，只要没有那么平，就不至于那么让人绝望。嗯。烂点就烂点了。这个是栽里的。主要是我怎么发酵，我不可能硬过去吧？而且我一个村庄也没踩到，为什么？没有打个分散的。Why？ 我也没有踩到，我的运气也一般。我想要自然气温发酵也发不到。对对，不然你购买土地就行了。这一波我好像也都没有。但好处是我附近没有什么电脑要搞我，我可以放心大胆的种田了。我看到麦德川了，麦德川就不会搞我了。没，你先过去。他这个还是回血哦，宣勇啊，麦德川应该不会搞我。你先努力的坑，我这里虽然不平，但这里都挺平的。这些雨林队留着造锯木厂。妈的，这个土地原来不是随便开出来的吗？这就不算天谴了，只要周围没电脑，我就已经可以了，我就心满意足。周围没电脑，我有点树，我能种种田，我就心满意足了。
山，你那边有自然资源吗？不是有自然奇观吗？硬研究了，没办法。正好不好，就是一家子，妈这个是公的，对，看到没？很多事件，很多事情，太经典了。对外贸易一块，这叫农村，很正正，光明的。哇哦，这些海岸多少物资呀？你是不是要先丢了？哦，活了，我只能说活了。哦，我们这里京都啊陷落了。对，二环双马，我只能说活了。都怪你他妈的，直接见面就干。妈的。罗马帝国干在香港呢，是见面就干。有点，哦，三巫上来就宣友，宣狠狠的宣，看跟他求和，宣狠狠的宣，你试试，不管你的兵法上说远交近攻，他离得那么近，那还是先打。你逼道理倒是一堆的这个马呢我只能说也好也不好我们拉扯了回血然后过来不好的就是我现在没有地方可以那什么的可以垒我的那个区域我追你追我打你追我打对需要点游击战加拿大了跟加拿大不会就说我们就要做一个我靠做啊对当然是先跑他进来他就被对但是问题是他是两拨人所以这边建议我们投降说实话有点后悔宣友啊哈哈哈哈再走一回合稍微他们就挂了啊先走对其实你的分析很有道理那我们住在哪里啊坐在这儿吗？我其实想坐在这儿的。不要被香港干死。二分坐哪里呀、啊？你们觉得？被香港干死。你们觉得坐玉米上要不？坐在这儿。可是你他妈没点畜牧业，你现在还存在点。你的研究，养场地。我想坐在这儿哎。你说这些电脑都很厉害，那是你太暴躁。哦。我靠！有战狂，有战狂。我只能说有战狂，战狂刷脸上了怎么办？坐在这儿。我觉得他要宣我。那也可以说这也是什么留人师有点吓人留人师弟人弟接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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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看，现在啊，这反正又丢到这个峡谷里面，太棒了！完美的计谋，两面夹击，前行攻势。啊，这个时候你看，坐在哪儿？我教一下呀。这里吗？我想坐在这儿。
迫不及待就把你见面什么为国战争哦，这就开始撞了，你看到没有，那你想逃太抽象了，我是一上下麦克出场，我操，他怎么还回血了，我不知道他已经被我干死了，结束了。哦，疯了，不会限定。所以说会不会太平了呀？啥也没有。这怎么办呢？主城倒还行，这里太平了有点。埃及，能给我两块钱吗？埃及，啊，就两块。你发发交易，记住了这个国家，什么来什么。接下来来发展经济吧。你遇到外敌，那我们可以到。还真就两块。真就两块，两块钱难倒英雄。战狂来找来看我了，他。他驴车开我家门口了，已经。坐这儿吧，把这些都收了。这个吉尔加美食来看我了，哎，我们也吓人了。变了，是不是？别吧，下手这么狠的吗？末日机甲了，就把他平了。没有自己的，说开打就开打的呀，没有自己的重工业体系乱盖的，这里他妈的农业里啊改革开放的设计师你们不要瞎搞，玉米很好吗？就没产能两块钱有什么好的，我改变了建国以来的积极扩张策略，转向了温和的经济政策。刚才川，你不要把人主城凿了，你把他分城凿了算了，你把人主城凿了怎么玩？哦，有人要跟我们通商了，这个我们可以跟他通商。你说香蕉啊？开始贸易，可以跟他做生意。哦，有钱了，贸易建筑，开放。麦田圈，你不要把人主城凿了，你主，或者让人家什么割地求和这些算了，你把人主城凿了怎么玩？友谊第一，比赛第二。快，感觉自己能守住。啊，人工挖掉暴禁币吗？玉米挖掉暴禁币吗 ？Really？ 我感觉为什么你们操作这么快？因为没有这么逼痛期啊，操作。玉米要挖掉暴禁币吗？真假的？那我挖了。别跑了，这是凤凰树，赶紧那个啥。我也觉得纯垃圾，有什么用呀？我来不及呀。这有可能。这怎么办？走一波的人。天下英雄，为罗马和埃及士。我觉得我那时候游击战打的是最好的，为伟大的卫国战绩。我只能说有战狂，妈的，有战狂。麦德川，你不要把人家凿了，游戏体验太差了。哦，苏格兰的兵已经扑过来了。直接把这个玉石币买个零，把玉币买个零。为什么这个新大陆的币能让？为什么这里都不能锤啊？这里不是我的地。
啊，这样的话感觉好像不是很好守啊。等于是花钱去。这里垂圣地吗？这里垂圣地也太蠢了吧！就加一，有病一样，而且这个还是个丘陵。嗯，快吹！快吹！大哥，大哥们，这回合没什么操作，没事，让后面走。是这个意思吗？关于什么暂停游戏了？啊、哦，水回嘛，不是全流。先把这个，这个游戏充了250。我操！我操！我在干什么？哎呀，点错了，点错键了，我这啊这，我服了，好难受。不然我们跟他做贸易。对。我这边也。你现在军事实力很强。哎呀，这很难受呀！我一紧张点错键了。他的攻击范围，啊，这是商人，跟他碰商人。太狠了，太狠了！这样离子也不错。妹子穿你，你不要把人主城凿了，他是在冲你主城吗？这是我们主城的血。没有，分城被打下来了，操作失误了。哦、不失误的话，打不下来吗？不失误有机会守，白送了一个弓箭手。这个，我感觉也很难。哇，你们都是什么？你们都是什么野蛮人啊！我竟然给我拿到宗教移民了。我纯一点点一回合一回合一点一回合一点攒的，我也没什么宗教城邦，也没什么加成资源。你们都是什么野蛮人啊？太野蛮了！你们也太可怕了！我真的抢到宗教移民，你们什么时候？有点匪夷所思。我没有任何的加成，就一回合一点攒的。What are you doing？ 我真想不到，回合二十，真能抢到宗教移民。这个金闪闪驴车一波流刷我脸上了，太难受了，哎，痛啊痛啊！对呀，我到现在都没有跟别人有交。上，你就庆幸吧。我替你强烈的谴责他，作为一个和平主义者，打我脸上了。作为一个和平主义者，我替你强烈谴责这个吉尔加美食。哇，那点错了。我真人谴责。游戏里谴责太累的话，可以点。也是为了更好的反击。哦，两个进的电脑超乎我想象。我第一个时代叫野蛮了，你们敢信？我叫黑暗时代了，你们敢信？哦，没事的，我也是黑暗时代。我要垂在这儿。这个苏格兰太野蛮了。我们需要走矿点，没点。先丢城市5块钱存在这儿，然后这周围把它圈起来，才能玩，不然根本玩不了。存在这儿是什么鬼东西？谁掉太点点？建议二分，
上面靠鲸鱼的丘陵。啊，你说的是哪儿啊？哪有靠鲸鱼的丘陵啊？不要那么奇怪，奇怪。哎，他为什么占了之后变成自由城市了呀？忠诚度没压住。好的。所以说何必呢？何苦来哉？哎、何苦来哉？这个五科二文，我四科两文，太惨了。加拿大25文了，苏格兰20科，太狠了，狠狠的落后时代，感觉越来越难了，日子填不起来了。哦，妈妈又来了，靠鲸鱼的丘陵是指哪里啊？对。哪有鲸鱼的丘陵？你说这里吗？那也太远了。啊，这你的表情也全都是，是我刚开始。还是说，好抽象啊！对，好抽象。对，哪里？没有了。对，这我要好好思考一下，我要点个什么？毛球啊？就是，就这个国家劳动力。不是，我参加的是羽毛球，明天早上其他就各种小球都是明天早上。这怎么办啊？我能点哪个呢？啊，哎，文化只能这个了。等一等，那什么，你看疫情你啥的。哈，我的神已经要记了，离开了手。被谁锤了？对电脑，哎，电脑就是这个结果。你的主城还是副城呀？主城，他的兵实在是太多了。谁锤了你啊？我三个都不锤人家。苏格兰，苏格兰也锤你，那你确实太弱了。上来暴兵就扑过来了，那怎么办？重开吗？草率了，我相信了他是热爱和平的，所以没有及时反应。我们给你点钱，捐一点钱，守得住吗？应该不太能。我们这个地形，还有这个地形，一夫当关万夫莫，让我再看一看，还有没有的救？我可以给你支援你45块钱，47块钱。哦，已经被他打下了。你早点喊呀！怎么办？重开吗？没关系，进入复国阶段。对，重开吧，重开吧。复国战争可以那个什么？如果我们能把那个打下来的话，应该可以归还给他的。你说不重开是吧？你都被抢了一个分城，你也不重开？没事。真正的勇士敢于面对惨淡的现实。好的，让我思考一下怎么样夺回我的主城。走一波。但是有个坏处，我们现在穷的叮当响。啊，好下来。叮叮当，叮叮当。人已经快挂了。你没什么差别，你现在也就一个城。你看有很多城。我两个城记了一个，也还有一个城，我们好像得差不太多。哦，好烦。哎，但是也可以，我们都改进。
哦，好好的，好，我经验可以。然后惊艳所有人，不要怕。有三角帽，我觉得是可以夺回的，在这里。要是他这边一点努力的话，我可以支援你20块钱，你要吗？好啊。支援钱我来者不拒。哎，我还不能给你，我还没遇到你。你是个未相遇的玩家，不能给你。你觉得像下错的？哦，他的对我的主要的厌恶来自于我跟邻国的关系非常的好。没想到啊，宣友了，最后为我招致灾祸。你跟谁宣友的？对一个热火，岂不是话？山屋。山屋兄，山屋兄，你跟宣友了。却不来救我，我救你不得，我被吉尔加美什堵在家门口动弹不得，他太狠了，他太猛了，他。我们现在三权并立，我海六和六六两队，我现在是根本打不过，欢乐的重点中居于世界一隅，28。而且放心大胆的发酵，然后把我的神道教传向全世界，因为你们看着全是野蛮人，没有人发酵。戴德昌肯定是不发的，看得出来吗？奥利瓦尔也不会发的，看得出来这是什么局面？他只有二，我就慢慢传就好了。看得出来这是什么局面吗？这是要亡国呀！我不能给你钱，没遇到你，你在哪儿啊？没事，我在大陆的另外一端。你挨着谁啊？给你点钱，山屋给你点，给他，他不能给你钱。我可以给他20块，他再给你20块。哦，可以。20块有用吗？主要是中间商可以赚差价。不要偷水哦。我看一下金币，买20块钱有用吗？我给你30块吧，可以买半个投石兵，你再攒一攒。好，我这20抽一嘛。中间商赚差价，那钱总不用就是让他什么提高的，哦，他的攻击力这么强的，哦，我他妈都要黑暗时代了，离地不远了，墨西哥城，啊，这个隔什么都在哪里啊？在这里离太远了呀。救不得我给你38块钱啊，你都给任能浩。已经好像不用了。没事，给你了就给你了。很健康。五星的剑。我离死亡还差三个回合。你说你副城要没了？对。那你早就重开啊！我选的这三个。文明，你们不要宣友，不要有什么异常举动是没事的。不行，就是要打这种穷仗，不能老。就是要打这种穷仗。你们不要轻举妄动是没事的，这三个是不会主动搞人的。太狠了，这个金闪闪太狠了，真打不过呀。他那个牛车战斗力太高了，就应该让他挨着那个电脑啊，我就是插电脑才行啊。又赢了，我们为什么总是搓玻璃板？朱帆辛苦了，是吧？没事，我们就当那个带张继达熟悉这个游戏，这就是这个游戏的主要内容，就重开一晚上。对，对，没错，是这样的，就是在不同的地形之间周转，然后被爆锤。还好我们打了一波很好的游击战，敌进我退，新经济政策，然后我们把那个敌对势力、哎、这个是我出问题了吗？为什么加入满是三个横杠呀？是我出问题了还是就是这样？没错，那应该是出问题了，对，那我重新来一次，你再干那个几个
你在公司里面也忙。你有点太保守，我的判断失误了。我觉得他会比较稳定，毕竟游戏叫文明。但是那台电脑没装 GL。好吧。哦，不行，还是三个横杠，为什么？因为我重开太多次了，他不让我重开。为什么周日杰还没回来？还没到十一点，没下班呀。可周日杰不是晚班。哦，对，那张那人叫什么？他是中班是吧？他肯定在那吃东西。他负责把剩下的都炫过。我今天只有两个人。闪闪是麦德川，不是电脑。麦德川非要去搞他。我可能得重新启动一下游戏，因为我已经看不到其他人的游戏了。痛的伤我好便宜。可能就是我们重启过太多次了。行吧。但是刚才我们那个就是说游戏体验还不错哎。就是并没有卡顿，也并没有掉线什么的。是的。那怎么办呢？怎么解决这个？就是说电脑搞什么问题呢？对。理解就没有简单的电脑。有简单的电脑，但是这是一种挑战。算了，那我们把电脑。不得不品尝。我们把电脑、那个。这是文明的特色。反正我的。我们把那个电脑调简单吧。不要搞神了，太难了。我们配。对，说好的都是过神的那个什么呢？不朽吧，不朽吧，神这个体验太差。今天的剧情就是所有人轮流被神电脑锤一遍。对，不朽吧。没有你，没有刚才我选那个，只要你不宣友是没事的，只要你宣友了。不是，主要他选的那个埃及宣友有加成。啊，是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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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后来就怒了，是吗？你刚才试图关机是吗？我试图更新系统。然后你碰到电脑之后可以送他钱，送他钱他对你好感度能高一点。好吧。好发了，快快快！我们选不朽吧，这个太男神，太真是一人被锤一遍，太烦嗯 ，ZOD 是 Windows 之类的，这个不太好。我跟你们玩，我就是要玩北条，因为发酵真的很爽，你们没人发。发酵不好看，你们是吧？周日只能不按照你说的那样。哦，现在腿都在发热。张继达，啊，那个麦德全不来了，不带他了，这个逼。麦德全不来了，他说断电了。天降神罚不是他宿舍断电了主动屠别人的城这就是天罚那这个我就不调了不朽我们应该就是说这个 自求多福吧好吗我现在电脑送不了送不了开了那个改成国王山屋快快选人国王，快快快，开了！三零应该说挺好的。这个已经不朽了，自求多福啊，不允许跳血了。这局我们打的绝战到天亮，不允许跳血了。就你城没了就没了。那我只能自爆了，只能战狂打法了。我们小组明天运动会，张姐。明天什么会？运动会。我们今天刚跑了5公里，我们都没事。我们项目比较多、啊，我们项目很多，而且前两年刚爬过山，腿都是酸的。明天要运动会了。好的。现在开启最伟大的探索吧，从早期文明的摇篮到浩瀚星宇。
好，这把我要审慎的玩。你们可以与同僚们一起随波逐流，但天命让你成为了独一无二的解放者。要有基本的防御，也没有野人，没有野人防御什么？我的意思就是说电脑野人就是其他玩家野生人类，没有野人，麦德川断电了，我们都是文明人。哦，那太好了我们都是文明人，其他人我喜欢惩罚麦德川陛下发布罪己诏，这你要有守卫的能力，是这样的。哦，我这地好烂啊上来先打预防针。我的地真的太烂了，一环很熟练的连击操作，先卖。我的地怎么这么挫啊？我地真的特别挫，两三环骂资源都没有，又不想晚点做成。怎么会这样？这是要摆烂的前兆。周围连片河都没有，连条河都没有。以我多年联机的经验，这个卖惨的时候就是他已经碰到了什么奇观什么横屌，就决定苟起来发育一波。真没有悄悄地发展，然后惊艳所有人。开始前面探索，开始前面探索，是不是正常。我怎么又可以悄悄的种田，打枪你不要。妈的，那也大。换了兵了。再报一个这个。国事镇，万万万里记。长万里路径，文化局商人，万里。这个东西。这个东西搞个佩特拉是不是起飞？不说话就是因为地很好，所以在思考问题，就不说话。刚才地超烂，就没什么好思考的，就狂逼逼狂催你们。天哪，张姐撒哈拉之眼拍脸了是吧？也没拍脸，那没什么用啊，也没佩特拉。不是，是那怎么没有农业呢？下一次可以弄一个 mod， 就是奇观可以重复建造。这里能拍佩特拉就是起飞是吗？对，然后别人就算建了佩特拉，你也还可以继续建。为什么？因为可以有个 mod， 他就带去。那我去，但是你们没人会跟我抢佩特拉吧？你们谁敲佩特拉干嘛？我要亩产一万八金克拉。用了金克拉。好，喜欢我的作品。我碰到谁了？我碰到荷兰了。你觉得这个烂作品呢？一个是泰迪，一个你把地界里可以当发明者。我觉得我这边地也很好哎，我觉得我这片也很美滋滋。这一片如果能拍出佩特拉来，就是起飞。风的那个，要扣掉税的这个台阶。这片地也蛮好的。当时我就觉得他一副我不想活了写在脸上。反正主要是我周围好像没有电脑，我这个地形电脑应该不会来搞我的吧。啊，我这个要买地，对，我这个地形应该是那种你需要，比如说你三不管地带的，那个科技都可以畜牧的，但是那个能畜牧的那块墓地，那个牧场需要根据你的墓地之外，你就需要再购买，但是它根据你回合数会自动扩张，但是扩张得很慢。我现在有63块钱。慢慢摸索，
么叫金角银边呀？金角为奇术语，什么金角银边草肚皮是吧？啊，金角银边是那什么？这就是我在那个地图的边儿，没人来搞我。我上来第一首《落子天元》天地大同。谁舔你的脸？谁？你在哪里？我靠！宗教移民这么早就没了吗？你为什么能发酵呀？我才两点信仰值，你为什么能发酵？不是，你为什么能发问神？稍等一下，我发个酵，发个酵。那个，想一想，这要怎么发呀？我这发酵好像没什么卵用啊。万神殿是吧？你说。啊，对，万神殿那个。你想走什么路线呀？快一点，快一点。行行行，快点快点。那个，哎，点个这个吧。蔡某，我给信仰了，好吧，我才两点信仰值。哇。这个苏格兰又是他上来就对我不友好，但是他不会干你，只要你他是不是有上辈子的记忆遇到了前世的仇人不好，你们怎么突然之间操作这么快？我们一直都这么快，头好痒啊，有的这个月牙，你们啥？啥都没有呀！你可以买土地啊！啥都没有，可以买土地。你这个操作确实是震慑到我了。我遇到荷兰的，有化身精灵十一。你就得靠你自己，接下来的路你自己走。什么妈妈只能帮你到这儿？龙马盖好房子才能。我遇到荷兰的，不知道在哪儿。你也是从小到大。我哇，除了买地，还能买买人。哦，对。你下面的选项给到的房子。但我不建议你搞房地产。妈的，你怎么买？啊，伊芬，你说坐在这儿吗？妈的，人在哪里呢？伊芬，你是坐这儿吗？好像也有道理了。那我坐那儿，我会不会被那个？我会不会被那个荷兰干呀？这是什么？这是绑在我家里的。啊，忘了花钱了，我靠！什么致命失误？我一直住在这儿吗？我怕荷兰来干我。但这边都是山，他也不好，他也好来干我。反正里面好像是连着的。哇，暴率是真的高。这个还要安装呢。
因为我看这个东西也是前面跑完 P 处理之后，跑完 Bat 之后，然后 Bat 里边会出来一个网页，然后进去的网页就是有那个外部，有那个外部有。我也想问，为什么书川现在操作这么快？现在是季达在玩了，他已经逐渐上手了，非常的厉害。在项目的第三个任务下，创建一个文件夹，比如命令为这个将千根宝的数据特别的管理，这个训练数据不抓大了，运行数据或是以外使用，将运行数据进行推出，进行训练，进行运行，这个名单就出列了。荷兰其实算是个好邻居，你只要跟他冒了，他不太会搞你。而且主要现在就是不朽，他也没卖高。现在能够。山虎，你现在最慢的，张继达都比你快。因为我这个角色他能跑得多。该破的。我这里没有河，怎么泛滥啊？都海边城市。不会主流脸，他肯定选这个。这个人拍下来。请勿带入现实。现在电脑装 VS Code 吗？装了。我有点看不清。哦，这是谁的房子？你就在我旁边，山屋。是的，我其实我们不是早就看见了吗？啊，我没注意。好吧。我们两个和平发展啊，你不会来搞吧？我不会过去搞你的，我是和平主义者。行行，好好。啊，我也是，我也是。哈哈哈哈哈。笑的。刘思墨那边上舰长，罗马法治社会。不要干我。没干你，没干你。哦。发出了理直气壮的求饶声。没有跑去，让我跑去啊！这一把我学乖了，他还是继续在跟我恶化关系，我觉得他狗改不了吃屎，我还是提前做准备。为什么我那么蠢？哎呀，我边上怎么都是电脑？哦，波兰在跟他内斗，是吧？太好，太棒了！哦，彪！你们觉得我二分坐在哪儿呀？我要坐在这儿拍皮特拉吗？还是算了。啊，就在这儿。你觉得我要坐在这儿，坐在这儿敲皮特拉吗？坐在这儿敲也可以，坐在这儿敲。摸吗？这样。
山屋夸迪。好了好了。坐这里吗？坐这里吗？我有那个悠悠的。这个是一个什么都没有的空地，为什么？咱们用吗？咱用完了再用回去。你下个就省一下。这儿还不错，就有点平，但是。你们觉得敲这儿还敲这儿，左边还是右边？右边这个空，但这里好敲佩特拉，往这里开，起飞。往这儿坐呢，把这佩特拉敲这儿也起飞。等会儿双鱼他那个游戏厅加不起。那谁，金星是不是那个点还没睡？你不如找这个星辰。妈的 AI 搞，搞懵逼了。那我得听我。哎，这个玩意要不要钱？你的声音在。嗯。那你这块有多少钱？金珠大的，博格大巴拿马。不，我走文化胜利，我要加四许愿是这个路怎么办？我把这路。是重型战车过程所。这里怎么办？这个是加急啊。这怎么办？我把这个路给锤了吗？沼泽上是吧？要什么科技吧沼泽？什么科技可以挖沼泽？哦，灌溉是吧？灌溉得硬锤，没有任何的改良农场什么的。啊，你。哎呦，你打个断断续续不难受吗？阿诺河，我们开一波边呀，山屋啊，给我开放一下边界。好吧，你要提交易，我提了。哦，好的。哎，你要过境，我这里怎么没有看到有交易呢？稍等一下。
那我提一下交易吧。好的。查看交易。哦，对。我提出两同意就好了。我能要两块钱不？不行。要两块钱。你可以拒绝我，但你拒绝我你会记仇。行吧，行吧。返回。OK。应该可以了。不行啊，不能过境啊。你查看一下交易，你点开我查看一下交易应该就可以了。好，接受馈赠，好，多谢你的慷慨。你会不会记住你这份恩情？哇，这个加五，这个加四圣地太爽了。啊，这五被水冲了，可还行。这个加四胜利真是美滋滋。我的妈，这个电脑已经有六座城了。那你们不去干吗？电脑是这样的。我们现在是不朽哎，又不是神，他怎么这么嚣张？正常人吧，正常人应该能用到。这个没有什么用，事实上我觉得，因为他们附近他们都不发酵的，我根本也没什么寻到什么之类的，太麻烦了，算了。第一就是要跑二楼，2060跑的，可能也是跟省份有关系，我是省份加过的，加了。这个选哪个好？这个好像有点屌哎。哎，我为什么又没创成功？因为需要使用我自己的音频数据去给本视频录像，这些复用数据必须是安装在我驱动的乐器按键的音响声乐部分。正如我刚才说的，尽量是覆盖各个音量的数据，这些复用数据模型在低音和高位部表现的表现上不一致。但是我又觉得那个也不错，但我觉得那个也很厉害。去采集数据，如果业务数据并不干扰，可以使用这部软件的。有两秒的操控，那就这个。嗯。先选他吧。今天是只有两个小时的时间，那我找两个小时的张杰上个视频，然后就这么好唱一个视频。有两个小时的张杰上个视频，你可以放呀。啊？你可以放。放一个。多说几句。谁跟威尼斯掐？荷兰跟威尼斯打起来了。这谁的预言家进度已经跑满了，好像这么强。我发酵的是第二个发酵的，我也不是第一个发酵的，也没什么了不起的。你想要叫吗？你想要我的神道叫吗？不是很想要，我也想发酵。职业道德配上中期圣地加分翻倍，加十生产力，好像也有道理。我感觉你说的很有道理，但选都选了，无所谓。你又弄回来了。回来了，就吃饭吧。好嘞，11点。11:30。他们怎么回来了？我去。我应该是在站在这卡着他。
这样电脑不会记恨我吧？那这里要五回合，十五一点八回合。啊，还是维尼斯。今天不回来，他没人找他这里，我现在就卡着他，不让他打威尼斯。这个荷兰会对我仇恨吗？那今天就是这个热点了。嗯。不跑，跑干净。这电脑卖点满，有道理。今天的多少人了？今天不是三个，那两个，这一个。那我说今天。我在这卡着呢，不让打威尼斯。我是一个和平主义者。我靠，还以为那边可能没事。今天保罗没来，他五一加班。我以为那边没几个人，听见咱这边也不少人。没有，我今天跑到五一加班。我今天不用去。我的早就跟我提出了。这边上班的多一点。嗯，啊，这边来，这边上班。卖给他的，卖这边还得点吗？加班。今天还得给加点人呢。啊，对，加点。八个都卖给你。嗯，耶、yeah, 有钱了，保一下身体祷告。我这跟铁人不一样，我这回娘家我只是去钓金鱼。那小鱼那应该有地方住吧？小鱼那有地方住的。对啊。嗯。下一艘船就得可以下，没钱呀，主要是。有点哈人。有点要回家。你说我锤出来吗？他自己的住那个小房子。你说我愣锤出来一个吗？我去拿换衣服。哎呀，我是傻逼吗？我为什么不用这个买？少了一加一。饼干。啊、我来想突袭我，音乐不会，他在这边卡着呢。为什么火？我这边卡着呢。有点哈人。这是干音，这个可以拿去用。这个、还有其他声音在找。他这个声音音准不到。点的快了，忘记了。山屋，你快点，你在干嘛？你没什么事干呀？你不就三座城吗？我都给你看光光了，你在忙什么？行行行行。这是什么？这是 what are you doing？ 今天这个电脑还没有那个软件，还得死重启，好多软件没用。听说都挣十三块钱的工钱了吧？不知道工钱，不知道跟优惠，不知道跟原版比会不会怎样？我断了，断了分什么不成？应该不会分我，我怎么感觉这个转的还多呀？这个。我是不一样，这个条断，这个真不会断，不会再玩成功的。这也有个加四学院。嗯。然后这锤个市政广场也是美滋滋。嗯。战车了。这根本不能用啊！这，这太软了吧？这太软，这确实太软了，这么软。我那个都是带着铁丝，带着那个什么金属丝的感觉。哦。这个就纯塑料的了。肯定不等，我这个黏糊拉几的。波兰能开边吗？可以开。不会下载，直接打开。不能免费，不能是单子，不行，站错。被撕站不下来。张三号，你那边战况如何？我这边还可以，他正在向我这里铺兵，但是我也有一点准备，应该五五开，没问题。谁在铺兵？就是那个
我看一下啊，苏格兰。啊，他怎么又跟你怼上了？他从一开始就看我不爽，我主要不知道为什么。张继达那边呢？他为什么沉默了？你这边战况如何？你有第二座城了吗？岁月安好。便是晴天。我点个那个什么，我点个弯，点个那个发酵。嗯，我以为直接给你。你要跟我发起宗教战争吗？不发不发，我就是吃个 buff 而已。那你为什么不吃我的？还是得自己动手丰衣足食。我的很好呀。这样的话，继续爆开挫折吧。我控不下来。你要跟我抢威尼斯吗？你为什么还派了个使者去啊？啊，我威尼斯我有一个首发呀，我可以刷一下那个什么，我可以刷威尼斯的三个点数啊。哎，你这么早派这种什么外交总督，有什么很大的收益吗？不是，我有那个什么，这个就是他可以开视野，然后有那个就是首发的时代积分啊。我想进黄金。早就不帮你卡了，就应该让那个荷兰把他怼下来。没有没有，等会儿可以帮你打荷兰，好吧？我们可以瓜分荷兰。我先说再买个农民，我选邓子。哦，买得起，再买一个吧，一个、两个、三个，把这三个先取出来了。他还有一个可以，哦，把这个敲了。小岛是用日本就是。日本就是很合我的心意，我不知道为什么，因为我一喜欢发酵，二喜欢造剧院广场，日本这两个都简单，就很美滋滋，很爽。哦，这是你的，就决定是你吗？大好。先造个商人跟荷兰贸易一下，省得他来搞我。这样荷兰就会对我笑脸。我累，你看今天那个李阳还有那个吴伟说都不来了，这他们跟我们睡觉的天在太阳底下踢足球，疯狂踢。为啥不三角做墙？因为这个墙太香了，这个墙也很香，我这里再做一个不就是了吗？我这里再做一个就是了。我这个区域在这儿，在这儿，我这里再做一个，这里再做一个就是了，可以三角做呀。要是我不行。这一次里面发生了什么？我是时候再开一个分了吧？嗯，我可以开三分了吧？洗掉儒家圣城。我配吗？
我好像可以，是不是？我配对不对？张姐不考虑打一下荷兰吗？可以啊，我的棒子都在他门口了已经。走吧，去锤他。因为你不锤他，理论上你也没什么地儿可以发展。这电脑不知道为什么一定直接管理器就卡，显然不知道它配了2080Ti6000多了啊。那这问题是这个跟2080Ti应该没关系，不知道为什么就卡。他说他问我说什么时候换一下，我说你过6月8月再退一台吧。然后说我也可以退一台，我到时候看看接着就换。你快去锤他呀！我兵都过去了。我需要等点钱去招去雇佣兵。我要是组团台戏的话，看看你有推荐的一条费用的。为什么还是李俊明？你不是一直拿台戏的，上学都拿台戏。老是出去搬不累吗？你用台用习惯了，全用李俊明。不讲的话，我觉得也没什么好说的，出来就稍微卡一点。对，就是因为好难，我前天才去搬了台车，有点难。嗯，哇，怎么被挡住过不去呢？好，可以真雇佣兵。我起来这台电脑怎么最后就是都是这个兵？狠狠的雇佣兵。管理器进去就卡，一进去就卡，不知道为什么。我这怎么办？我要修一个阿帕达大工吗？我这回不会玩，去教教我。我锤一个阿达帕阿达。那万一是有问题？锤。抓系统的时候有没有啊，抓系统的时候给他装。对，可能是因为它改显存的问题。哇，炫了！这个还有什么？加油！我马上就来。哦，不发。你已经炫他了。对，我。我有雇佣兵大军。从威尼斯的吗？对。哎呀，但这个隘口好小呀，我被有点卡住了，说实话。哎呦，对啊，前你那个黑屏，然后每次就是那个任务，那个只要点我的电脑，只要点此电脑，我的兵已经在家里面了。应该是资源管理器会有点问题，不知道怎么搞的，不知道是不是被你改选中有关。好卡呀，这不是被卡死在这里吗？没事，到时候荷兰主城给你，我不要，我叫他一个分厂就好了。有点注销。现在问题是我被卡在这个小隘口，我的兵过不去。
你都跟他打起来了，你缺不缺宜居度呀？宜居度炸就炸吧，只能说。我卖你一个，我卖你一个钻石，你要不要？要要要，那当然还是要的。你要出多少钱？你打算卖多少钱？我先看一下荷兰要卖，要收出多少钱啊？像张文明是。哦，荷兰给我一本《伊利亚特》。我的妈呀！那我成交了。那我出不起。那我跟他成交了。那不好意思了，那没得商量了。我刚刚注销了一下，这怎么突然就卡了？对，突然卡了，然后，就是资源管理器应该出问题了，就是进子电脑之后，你看就一直这样。我知道。我感觉可能我怎么感觉有可能是你那个硬盘的问题啊？可能。你看，就会这样，我把它关了就，资源管理器就会闪退一下。你看我一进此电脑这边。然后这样它就重启一下资源管理器，一关资源管理器就开始。啊，好像不太能打得下来了。他什么时候有的铁剑啊？他早就有了，他家里多少个铁矿呢？感觉可能是接线问题吧，接线问题。就是你这该如何是好呢？接线，我再等你回来，我看一下吧。我在跑那边，然后我现在下来帮他们。难道是你那个下来的时候他不错？你也不知道，这是来干嘛的？你把那个 A 启动器的那个图标放在哪？我把那个，你有做封面的我的那边？是就在那个 Node 地盘。哦，你没把它做那个快捷方式。那我进不去。地盘，我帮你进不去，打死。那卡这个我拿了有用吗？是没有用感觉。我现在重启一下了。阿卡德我拿了有用吗？你们觉得？是吧？为了时代折扣拿了就拿了。之前是调试 AI 的时候也是慢的，这个正不正常？偷袭友军圣上，我为什么跟他是友军呢？这应该是正常的，我怕可能，我比较怕是硬盘你买的，你不是前云买的，我怕硬盘出问题。我的问题在于我为什么跟他是友军？然后那个 AI 的那个音频的那个我把它放到有一个城有一个宗主，就是有个城堡感觉很熟。你把它放到地盘，而且我可以征召他的兵，把他给锤了，把他分成给锤了。我可以吗？多少钱？你死我还是三个灵魂锤他吗？我现在很有钱呀。我可以买两个，一个工程车，两个把它锤了。现在正常了。
那真正常。嗯。然后再搞一个 AI。嗯。我们 AI 这个就 AI Sync。第二个是跑那个音频的，第一个是跑那种就是图片根据音频对口型的那种。哇。先试看。我今天先跑一下试一下，它可能要一直挂着挂一夜。然后就找素材，它要至少要训练一个至少要两个小时音频素材，我再找素材。是正常速度。它不是两个小时，对，不是，就是那个音频，就是它要两个小时的音频素材喂给它。这样你要训练训练。训练可能要20到10几个小时。这个分站在哪儿？坐在这儿吗？你觉得？我坐在这儿还挺美滋滋的。嗯，之前我看那个教程，它是2060普通版的，还要20个小时。你们觉得呢？我这个呢，这个有。我跟你这个加减成本可能会差很多。拆在这里，然后起个配特栏吗？啊，看能不能稍微试一下。你再找一个素材。还是起在这儿呀？可以起在这两个位置，我感觉。你们觉得呢？或者这起一个，这起一个，感觉好像还行。或者这起一个。这个他这个其实打包的，我之前下了一个，他说是打包，实际上不是在那个，因为你这些就像这三步流程，这四步流程走完之后，然后你要点开这个，点开这个你要自己在那个 VS 里边去改一下，等一下保存之后，在这里边。写在这不好吧？这是一个空地。出来之后，你要自己，它其实也是个 Web UI。就是你要，我先问你们，这个地方可以起吗？这个地方是个空地，但是它出来之后，就是你要它出来之后会出现一个网页，然后你会自己打开的，你要自己复制打开的。我没有职业道德呀。啊，等一下，你回来讲吧，这边指挥官。纯种田转海军，纯种田呀。我们不想出一个兵呀，出一个兵算我输，我是个和平主义者。山姆你快点，我们三个都岁月静好，就等你呢。兵太多了，真太多了。你是浪费时间，你靠空间的时候把这城墙射下来吗？200房。感觉确实好像不太行。就跟他合了吧，算了。放过他，真的。放自己一条生路。这个就是那个软件。哎，好像确实打不赢。可以把你的那个，不是，因为我的手就是这个感觉，就是我的平板上有。可以把你平板的那个摄像头调回到底片。嗯，比如说接摄像机或者是那个专用的摄像头。啊，那个啥子打那个东西弄去，它挺危险，而且还滑一点。那个，他明天上班还是上班？上。没事，如果说钱放在那边，今天有几个人赚到。弄破了，这不没有多少人。那你们明天运动会为什么今天这么多人跑去的运动？多呀，就五个。那然后五个都趴下来了，是吗？六个。张张浩，你那边怎么样了？你跟苏格兰怼起来了吗？你真的是没事，真的自己干。没有，我兵压过几个，他见势不妙，他就跑了。他就是个软柿子。没错。你要跟他武力均衡，先稍微控制一点，这个人也让给自己看。他不是5公里40分钟吗？啊，那其实不算很快，1公里9分钟。这不抢两开都惹不抢，我是和平主义者。他没打了，我打这电脑太那个什么了，太硬了，我只能说，这电脑太硬了。
我觉得我确实应该放猪是吧？我确实应该放过他。放过他吧，放了一条生路。我确实应该放过他，但是我这么多军队总得干点什么。干点什么？干威尼斯呀？什么军国主义？为什么干威尼斯呀？当然不干威尼斯呀。那你要干？这能干威尼斯？你要干我吗？这我只能干你了，昌姐。我给你点钱，你不要干，我给你350块钱。我一波自爆，然后那个啥了，明天运动会了，得跑路了。没事没事，我们存档，我们下一次接着玩。我这不得不出手了，我只能说。没事，我们存档，我们下次可以，我们可以种田嘛，你们这个兵可以发展。我只能说，这是弹幕的众望所归。哎，你要干我的话，我们就同归于尽。拉卡德是我的城堡，我这边有三个剑士，一个工程车。哎，你要跟我，你看看你的右边，征兆它有多少钱？征兵195。这马拉开播我不要了，马拉开播我不要了。你的基多也要没，巴拿马也要没。你以为三个剑手，一个投石机，你全都要没的？我。这个档我还要接着玩的呀，你退了不电脑接管呀，你这样搞，你是能，对，也许能拿下我一两个城，那你怎么办呢？我觉得我应该守得住。你守不住的，你看看阿卡德，你瞅一眼，你看得见吗？你看一眼。走向两败俱伤的局面。对，没有必要，何必呢？你要钱我给你钱就是了呀，不就是钱的事情吗？你这些兵你继续去那个干荷兰呀，我给你钱就是了。别看我这个要求，什么外交手段？不，确实，那你想，确实是这个道理啊。你看看你的右边，你这马拉开国基督巴拿马全得没，你图什么？这个就是你不知道规则，然后图啊，不行不行，这个对，图什么？没有必要。那咱俩就别做到一个岛，那咱俩岛。那肯定不能抢到哪，好吧？那别人哪个还降级别人？那要不咱俩晚点去，可以让他们给你开降级机了。我晚上他妈九点去。你也对，可以，就我们两个自拍。我这健身纯，我纯健身牛吧。你真的来，我的天哪！直接对就行了。那上午的冰老爷子。我都没感觉。弹幕提醒我外交总督。但是我的兵马全是雇佣兵啊，外交总督派没之后没兵了。哎呀，你不要打我，打我干嘛呀？你说我也不想争那个城邦，你要这个城给你就是了呀。你不要跟我打，给你就得了呗。主要是我要发育啊，荷兰打不下来没得发育，战狂怎么办？不是你这样，你也没得发育啊！我把那边兵一征，然后基多，你这边全都没啊！你怎么发育？你也发育不了呀！我觉得我拖得住，我这几个城应该是拖得住我推平你这三座的。好，全是 A， 出来全是打的，全是整的，对，全是开正包。头好痛，或者你要不割地求和吧，张姐，仙台割给我。我都跟你说了，可以把仙台割给你啊，没问题的哈，给你就是了。那你仙台割给我吧，我们和解。可以啊，没问题。今日失一城。可以啊，给你就是了呀，小意思，小问题，不用伤了和气。不要一区区一座城伤了和气，没有必要的。你先，我给你，然后我们和谈，好吧？好好好，好好好。但我们还不能和谈。也只能如此了。我们要七回合之后才和谈，那我们还不能和谈，那七回合之后再说，好吗？行行。嗯。哎呀，早说嘛，就一座城，其实都是小事。我们只能打个魏武去见，我去。遇到那个我就说了。
啊，我明天再问吧，现在都装了 AU 麻烦。所以就打多了，打多到底几点起啊？九点半，一点迟到了。不是那个，今天余华那边他们有五个人，他今天说要热身，完了结果过量了，然后给自己干趴下了，明天过来。都是从那边，我还热上头。对，热上头的。我靠！我靠，这单位好多呀！单位分工这么强吗？我靠！提前排练，干烂我们！想干烂我们！我只想健身，我操！只想健身。你在看什么美女主播？没有，我要把那个播给下了。这哪里美女了？你不觉得很怕人类吗？哦，是很怕。那个拍美颜才能这样吗？不对啊，我觉得我又可以打了。要打荷兰吗？不是，算了。哎，我把新的哥哥你还要打你？那你想要什么？安德无厌这下子。对啊，你这样我就要跟你鱼死网破嘞。不是，主要你没阿卡德了呀，我为什么不能跟你打呢？阿卡德马上就有了，马上我就抢回来了，不要急。你抢回来，我们再和谈好吧？现在条件变了，阿卡德你已经没有阿卡德了，现在条件变了。不是，那你说我出兵跟你掐合并了这事情啊？我又不愿意造兵，我是个和平主义者。我可以给你现在再给你300块钱。哎，给你们，你们啥时候摆摊？明天就摆摊。明天晚上，我看他们明天晚上有没有劲。真的假的？我觉得明天晚上就可以去试试了。我靠，那我今天扔下一打，我就进一张。对啊。哎，你把我心疼烧了。哎，你为什么把我现在烧了呀？啊！明晚都把那个厨师带来了。就是。把我现在烧了。你现在循环的时候。这也太野蛮了。啊，没有啊，没有啊。你为什么不留着自己用呀？他就把你的厨师带来。我觉得我真忠诚度压不住。我这个。现在说话那些屌的，全在群中跟你打赌。新游戏哦，对，确实，你是发朋友圈，就是一大堆人，全部都是都发。完了，我贵宾到期了。怎么会有这种野蛮人啊？那我其实应该把它给撕了。我不理解为什么会有这种野蛮人。我刚才早点开始。今天太突然了，今天不是他今天早的。蒋一天说让尚平早点开始。啊？征兵，狠狠的征兵。是就我比。把窗户关了吧，太冷了。我靠！你是最近开的吧？这个不是有把两个看来看完一季，
哎，好打不过他。我今天有点不好嘞，为什么？有点想直接开到二十段了。哈哈，偷懒了。啊，明天会到二十九度。对，明天很可能偷懒。我偷懒。算了，那。对，聊的是你收我一个仙台，我拿下一个马里开锅，你觉得你赚了吗？嗯，不是，我打篮球经常都把人撞坏了。对啊。我爷爷，我从我们爷爷从我他来过来撞我，撞了四次，撞了四次都骨折了。我还在往身上撞，我都无语了。我操！我操！那骨折好脆啊，那硬碰我身上撞，我痛。而且你这个威尼斯，我老早就能把你。那个策反的，但我没策，这也说出雅人的见长，因为我觉得我们还算是和平的好邻居，我都没有策你。哎，你要想发展，我可以给你强，而且你强也不都是空地吗？你就种田去就好了呀。我今天想麻烦你的事，我都知道他是怎么样了。冰箱里就是。等一下，我不理解 ，I don't get it， 我不理解。我被你感化了。但是我们好像不能和谈。已经晚了，来吧。我都已经400块掏出来买冰了。我本来这个钱是用来改善人民的生活的，创造世界的和平，创造人民幸福的。而且我前面真的跟你好话说尽，我是什么万恶的法西斯啊，罪大恶极，你还把我烧了，我想说送给你，我本来是送给你，就是送给你就好了，为什么要烧它？我是什么万恶的法西斯啊，也没有什么忠诚度的问题啊。哎，我上买的是送你的，感到自己的良心在受到谴责。已经晚了，已经烧了一座城了，这个已经是血仇了。哎，到哪儿？到哪儿？到哪儿有莫名其妙的区别？我操！我觉得要不我直接买了。我把他那个，把他城，把他城那个策反的话，他那个征的兵还有吗？对。我妈给我买了一箱魔法师，都送三天还没送过来，我先给你。你要是这么多，你要别都买菜，我就给你找。没有了是吗？那我现在得混一个使者。现在500个。啊。这是我最后的波纹了，我把陈送给你们吧。你存着档，我们到时候电脑接管继续玩了呀。我想想啊，我想想。那你明天早上九点钟起床。基多和马拉拨开。为什么？当然了。对。我觉得还是。马拉拨开。行。OK。然后。哦，对，我刚吃了上面这个，我操！但我还是连吃一波。送。巴拿马一定送了的。哎，我这400块钱本来用来买什么剧院、学院。基多、马拉波开和巴拿马 ，OK。怎么会遇到这种野蛮人？那什么下面一堆什么土豆乱七八糟，我还是你那么远，你不要给我，给我我也不要呀，太远了。我今天好干出差啊。我近处的三座城可以给你，哦，两座。但首都好像不能交易，我怎么记得？首都可以交易吗？不行，交易不了。就存个档就好了，下次接着玩就是了。我们再玩估计也是下周了。主要这个档打的确实也。
挺糟糕的。没有，你就和平那什么呀，你就和平种田就好了呀。啊？哦。没有，我还是留下最后的波纹吧。那么多空地，作为我对于社会主义事业建设的支持，好吧。这个波哥大和瓜亚基尔，波哥大和瓜亚基尔，这一把游戏多长时间了？瓜亚基尔。我第六场打 P 打一整天的。好了，我的交易已经全部提出了。这个首都就放在那里了。我不能查看交易，先和解。就是和解可以直接有附加条件的，就是。我现在也不能点和解，不知道为什么。啊！你们为什么没有通过我的那个交易呢？我可以和解了，查看交易。对。OK， 和解。那我就先走一步了。好，拜拜。好，再见，晚安。怎么有一种立遗嘱的感觉？这是我最后的波纹了。先帝创业未半而终老奔俗。还不错，他烧了我一个仙台，还了我一个八人口的大城。为什么你这个人口，你这个城可以标到八人口呀？你这个文明是人口多吗，还是怎么样？他为什么可以有这种八人口大城呀？食物产出多吧。有两个四十五，我说呢，怎么那么快？现在是电脑已经接管了他的那什么，是吧？对。好的，虽然他烧了我一个仙台，但我就算了。这个有用吗？伽利略标准速度下，随单个每箱里一个山脉格获得250颗基子。我一直不知道这个大课有没有用。哦，有用啊，在那个相邻的那个山脉单元格越多的情况下越有用，就是最好在一个山凹里面点它。那我这里不都是山凹吗？这里就是山凹了，这里相邻五个山，相邻五个山脉。哦，那会很有用。我的仙台又回来了。
哦，张继达是图拉真，我好像看到他了。我终于看到他了，但他为什么就两个场呀？他好像不知道怎么样抱着。那你教他一下造开拓者呀。吉达，你知道吗？你的狗头军师呢？我不知道，但是他一直没有到。不是张金达，你要造开拓者能造分成呀？你怎么就一个分成呀？哦，我的天哪！他这些地一块都没中，就一直在打仗。啊，他中了，这个种植园，这个也种植园。还是中了两块。哦，我的仙台又回来了。罗马，哦，这个罗马不得了，周围都是空地。哇、哦，这个波兰，波兰占地占的好大。怎么跟边上的电脑比起来，我这里这么贫瘠呢？他那怎么都是奇观？我就活像是个文盲。
这个平原丘陵什么意思啊？能种农场吗？平原丘陵，平原丘陵啊？平原丘陵是什么？是草原丘陵或者什么？不晓得，他就写平原丘陵，我也在想平原。好像谁跟我打起来了？啊，也有人跟我打起来了，居然是波兰。波兰隔着一个国家，为什么要跟我打起来？荷兰跟谁打起来了？我们的排名情况，我科技为什么第三？哦，第一名苏格兰已经起飞了。对，已经起飞了。他为什么那么起飞啊？飞中飞啊？他是怎么还没飞啊？ What the fuck？ 他在干什么？让我问问看，事到如今，想要再超过他，必须要有一点别的手段。你要去干他是吗？干他，关键是我的那个科技实在没有领先，真干他也干不过。这个是要干到天荒地老，我可以让电脑骂我。
萌生退役。我觉得可以保存下周再来了，我觉得好累哦。我主要是跟那个B 跟善武一直在嘴遁，嘴得我好累啊。外交斗争一直跟他嘴遁，嘴遁我好累。保持了存档，改日再战。休息了，退了。好，拜拜拜拜，明儿再说。OK。哎，我也下了，好累呀、啊，我好累、哦。但是我这局还是挺起飞的。之后想要超过他们的话，我大概有办法，就是我们合力把那个空地全部都征服，然后把那个城市数量堆上去，把数字冲一波就可以了。好的呀，可以呀，支持，下次再说。好。虽然一通嘴遁，但是那个，对，但是我的发展还是很不错的。瑞明子在瑞平了吗？嘿，我靠，他也还在打。哇，下了，拜拜拜拜。